输送带启动是大伙们的整点拣货时间，在这前从冷藏冷冻到装袋装箱上车出货，这家北台湾外送平台跟人不太一样，不先送美食，而是卖生鲜。本来早在各大卖场推线上平台前，吸引庞大居家买菜 fans， 还推拆售美式卖场商品服务，就在这两年面临考验。网络生鲜平台一排选不完，家乐福、爱买、好事多到顶好、Momo， 大家都在云端卖菜，555免运、800免运、499免运，一堆活动难免拉走客群。原本开始抢食外送食物大饼的熊妈妈，有请各家餐厅加入服务，不到半年时间，却悄悄宣布暂停。我们原本的消费者他有这样子的需求，所以我们就开始加入了熟食外送的这一块。在订单数来讲的话，其实是不少。所以其实在一些尖峰时间来讲的话，反而是我们既有的人力它比较难以去负荷。尖峰用餐时间同时涌入百笔订单，整顿后会再开放，但晚加入熟食站，民众买单吗？新加入我觉得要看附近它的餐厅有没有增加，因为如果说 Foodpanda 或者是另外那一个已经用习惯，现在外送平台会依照距离提供服务嘛，但是因为我们家那边是应该是比较少可以有提供服务，比较不是市中心的地方可以有这样的服务，基本上我就会试试看。就怕大家没听过品牌，未来靠原有的生鲜 App 直接导入，两年来累积近200,000客户进入熟食去订购，各家业者拼噱头拼活动，才能在南城的美食物流平台上面称霸。 TVBS 新闻李晨佑林瑞台北报道。新闻越来越热，讯息越来越多，用你听得懂的话说给你听。新闻大白话，周一到周五下午3点到6点 ，TVBS 56台 live 直播。